你疯了？那你亲生爹要杀？不要，康儿！不要啊，康儿！不要！娘，心若，杨二叔，这个畜生，放下我娘！你这个畜生，你不配耍杨家枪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小王爷，康儿，什么事？爹，娘被人抓走了。啊！大胆反贼，速速受死！铁哥，你怎么样？此地不。放心吧，就是他们！哦，原来是全真教的人。请问两位如何称呼？在下丘处机，他是我们掌教师兄马玉。失敬失敬，贫道虽然不知道各位跟他们有何过节，可是既然他们是贫道师弟的故人，就请各位赏个脸，行个方便，放他们一条生路。哎，马道长言重了，全真妻子名震江湖，不知其他几位道长在何处，能不能请他们出来见个面呢？贫道和邱师弟只不过是偶然路过这里，其他师兄弟并没有来。哈，这位朋友既然一番热诚，不如我们交个朋友吧。能和马道长交朋友，在下求之不得。在下彭连虎，幸会幸会。哎，彭寨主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师兄小心！卑鄙奸贼，居然暗箭伤人！姓马的道士已经中毒，救王妃要紧，大家一起上！奸贼，师兄我来！邱师弟，道长小心！邱道长，我来救你！爹，可惜了！杨兄弟，你没事吧？铁哥，爹，铁哥，你怎么样，哥？爹！师兄，你怎么样？住手！他是我师傅。师傅，夫人，你没事吧？你别过来！师傅，这几位高手是父王请来的，是自己人。没有这种自己人。快把解药拿出来！解药在王府，待会儿自然拿给你。哼，师兄，怎么样？娘，孩儿很担心你，你跟我回王府吧。要我再回王府， 万万不可能！夫人，你
原来我丈夫尚在人世，以后就算到天涯海角，我也要追随在他身边。各位，请尽力把我娘救回来。是。哎呦！臭道友找帮手。师兄，看来王师弟就在附近，要想把他杀出去，跟他会合。铁哥，怎么样？冲出去！保护王爷！快走！夫人，夫人，追！王师弟怎么还不来接应我们呢？马师兄，师弟，我一时大意，遭王府的人暗算。岂有此理！又是赵王府的人，我今天一定要把他们杀个片甲不留。你们放了王妃，本王保证你们平安离开。你这金狗，我今天要大开杀戒！师弟，邱道长，杨兄弟，杨康，你这卑鄙无耻！邱道长，我们不能再连累你了。杨兄弟，好，各位，今天我杨铁心就在此。杨兄弟，杨兄弟，杨兄弟，不要！康儿，为什么到现在你还是不相信，他就是你亲生的爹啊？铁哥，铁哥，我们永远都会在。
娘，娘，爹。柯大侠，在。我这个孽徒跟郭靖相比，实在相差太远，所以我们嘉兴醉仙楼比武之约，今日就此了结。贫道甘拜下风。日后自当向江湖传言，说我丘处机在江南奇侠手下一败涂地，心悦诚服。邱道长言重了。只可惜，五哥看不到静儿长大成才，